有些朋友眼睛干涩啊，就是这个眼睛啊迎风流泪啊，眼睛干涩这些，其实它都是眼睛缺气的一种表现，就是眼睛缺气。那眼睛缺气怎么办呢？实际上就很简单，给眼睛补气。眼睛的气从哪儿补呢？从你的脊柱上去补。所以一个比较简单的功法就是练习鹤手。鹤手式对于改善眼睛干涩很有益，当然配合上元气导引的其他动作，效果就会更好。特别是鹤手，像这样的练习，它是看上去很简单。你到了第二阶，第一阶是抻筋拔骨，第二阶就是练气。在练气这个层面的时候，你练完眼睛一睁开，那一个刹那，你会觉得眼前特别亮，这个亮就是气变足的表现。你常常这样练，对于整个脑部的这个气的补足是很有益处的。